身份的器重。今天速前来不欢，王志禀我顺说速来呀。小胖子，带马金花一去这。好。
好一部舍文身之兵回家了。哈哈，不兄，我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啊。哼，好一部不得已而为之。啊，不兄，令他失手，我大不脱皮从案。祖兄，如今汉朝他们何人敢管？还是那霍老将军。怎么这个老儿他还在呀？虽然年来越发的精壮了。如此说来老张你不忘啊？原来是老张你越壮啊。祖兄，自长安而来行了一日，两月有余。两月有余，快进门呐！杀不知的为师难敌。啊，当初小弟从长安而来行了60余日啊，将这60余日也是两月有余。
家有何妙计？我家有一言计，那是我换上殿来，好言相劝，他若执意不降，将他发放得过不无恙，等供养生儿，再放他回国，是快分别，也是要晚的呀。此计甚好，亲家替孤传旨，劝苏护上殿。遵旨。王子有旨，速上殿。
大皇大国吉利，朕爱大地，众将不来。启禀前来不
正是汉将的弟弟，已经被夫妻女见了父王，因何不俺乃天朝大将，岂能毁他的脸？此道临头，你还成这样的倔强，可以吃斩了什么？你的老师哪里难是一员姑娘？我臣归顺国朝，先帝立德王，大元帅向前问旨。
否发挥，来此劝我归家，使我不冤，将我发往去河海路呀，随我同来三十余人，至今长无下落，思想起来好不相安。
将军有一事应对作就惩罚一遍哦，有一障碍领军我下海哦，你给我记住